风呢，还是中台等级的台风，不过它的暴风圈已经逐渐的脱离台湾本岛了，而且气象署也在今天清晨2点的时候已经解除了陆上的台风警报。那它目前的中心位置是在鹅銮鼻的西方，大约是290公里的海面上，是以每小时8公里的速度向西来进行。虽然它对台湾的威胁是越来越小，但是它的7级暴风半径还是有达到200公里以上，可以看到它的威力还是不容小觑。但是呢，目前它对于像是花莲、南投、彰化的地区都已经是脱离了警戒的范围。但是虽然陆警已经解除了，海上警报还是不能轻忽，因为还是依旧存在的。像是在台湾海峡、巴士海峡跟东沙群岛的海面上面，如果有从事海上作业的朋友呢，一定要严加戒备了。预估在今天中午的时候，就有望可以解除海上台风警报了。那么虽然这个台风是逐渐来远离的，但是我们还是不能掉以轻心，因为受到了这个台风的外围环流的影响它还是有带来非常强劲的风势。相信大家刚刚看到新闻的时候，都有发现说，在昨天兰屿的这个17级的强阵风已经打破了这个气象史上的一个记录了。那么其实虽然这个台风逐渐远离台湾，但是它还是有带来非常强劲的风势。我们来看到的，像是在澎湖是有9到10级以及11级的强阵风，那么在基隆北海岸地区，还有这个桃园沿海的空旷地区，以及离岛的马祖是有9到10级的强阵风。那么在高雄、屏东地区的沿海空旷地区，金门也都会有8到9级的强阵风。而且要注意的是，这个状况一直从周5到周6。这个海面的这个平均的风力，一直要到周6之后，它才会稍微的减弱。而且还是要提醒各位，如果真的是有出海捕鱼的话，要注意，除了风非常的大，其实浪也很高。像是台湾附近的这个海面上面像是巴士海峡这个海浪风偏大的关系，所以一定要注意呢，可能呢会有这个浪高的一个几率。因为沿海呢这个浪高可以看到这张图。像是呢，在这个3米以上的都是这个黄色的区域，而且呢，它可能还是就有4到5米这么高的这个浪高，尤其是在南部跟中部以及这个澎湖沿海都会有这个5以上的这个浪高而且台中可以看到是更高的，会达到6米以上的浪高，所以一定要提醒各位观众一定要留意了。那么其实这个未来48小时的雨会怎么下呢？在昨天的时候可以看到像是这个北海岸，然后还有花莲地区，这个他们因为这个雨势非常强劲的关系所以你可以看到都是会有明显降雨的。那今天这个雨呢，雨区还是会再扩大，因为整体的风场是偏东南风的关系，这个水汽影响之下，还是会有一些间接的雨势。而花东一带虽然可以看到呢，这个雨还是非常的强劲，但是跟昨天比起来，会有比较缓和的一个迹象。那到周6，整体而言它的这个降雨还是会偏比较像是迎风面北部啦，以及这个东半部地区。但是呢，这个整体来说，全台都还是笼罩在一个比较湿湿冷冷的天气形态。但是呢，这个南部的降雨的一个时间点呢，跟这个以往比起来，还是会有比较缩减的一个趋势。所以提醒各位观众朋友这个周末的时候，全台都会有降雨的可能。所以呢，提醒大家，如果要出去玩的话，还是要随身的携带雨具，会比较保险。以上是这一节的气象。